新世代电音 DJ Snake 最近推出了新的作品，叫做 Tacky Tacky，MV 一上线呢就造成了轰动，短短几天就突破了2000万的点击。在这部作品里面呢，他还找到了小天后 Selena Gomez 以及饶舌女王 Cardi B 一起跨刀演出。好，让我们一起来欣赏这一首 Tacky Tacky。法国新世代巨星级电音代表 DJ Snake。继2016年的打铁试探业之后，终于再推出新作，日前抢先推出了首支单曲 Tacky Tacky， 融合雷鬼、拉丁、EDM 等元素，再次带来一首舞池神曲，令人中毒的洗脑旋律势必又将造成一股潮流。这首新歌找来拉丁乐坛的饶舌人气王 Ozuna， 还有时下最夯的饶舌女王 Cardi B， 连流行乐坛小天后席琳娜·戈梅兹也都跨刀现身，她更超有诚意地用西班牙文演唱。新专辑将是 DJ Snake 的第二张个人专辑，2016年的打铁试探业是他在出道7年之后推出的首张巨作，但其实在那之前 DJ Snake 早已拥有超夯的人气与知名度。他是女神卡卡在2011年推出的天生完美专辑制作人之一，这张专辑不但让他获得了2012年格莱美奖年度最佳专辑的提名，其中收录的 Government Hooker 还被粉丝票选为最佳歌曲，从此奠定了他在国际乐坛的地位。之后 DJ Snake 又陆续推出了许多知名作品，包括电影《玩命关头》期的 Turn Down For What 以及 Get Low， 还有他在2015年推出的作品 Lean On， 累计突破22亿点阅率，至今仍为全球电音迷所津津乐道。